注意 F14零件的方向。这个孔位插进去，插进去后，上面4个孔位按压，然后这3个泥我们依次把它卡起来，最上面是 P14。然后我们找到 P18，P18 就是这个灰色的，两边的膜给它撕下来。然后我们注意 P14是在最上面的。这个位置我们卡进去，缺口在上面。这两个位置对准这里，这样放上去就可以了。
注意比尔舍尔方向。这里插进去后，这两个孔位按紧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两个孔位按压下去。插进去后，往右推。这里插进去后往左推。卡到这两个位置。注意 F8的方向，这有条横线。
都按压到底。先卡这个位置，然后再把这个孔位按压进去。这里也需要插进去。我们找到 P6 钢轴，轴套放进6毫米的孔里。上面再安装一个轴套，使用我们辅助工具的 A 口去按压。这一侧安上一个轴套，可以用辅助工具顶住另一端。轴套和钢轴齐平就可以了。
对着这个空位，这里穿上一个轴套，继续找到我们的 P12，然后我们找到 P6。安装一个轴套，孔位对准给穿进去，然后另一侧安装一个轴套。这个位置，
Z1、Z8。先卡到这个位置，这两头的空位。这一个是无图案面，卡到这个位置。这个是有图案面。我们找到 P17，在1号袋里面。这个。
我们取下来后粘贴到上面。然后我们用 P7螺丝固定到这个位置。这是我们底部的装入 F2 零件。好，到这里我们的纯手动模式已经拼装完了。好，下面我们展示一下功能，然后以及出现问题的话，我们应该如何排查。我们按照方法介绍来，在图示处放入10颗大钢珠，就是这个位置。让我们顺时针转动把手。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位置，此时已经有2个球被卡在了这里，这个是正常的。当第3颗球从这里经过的时候，这里的2个球就会往下去。好，刚刚的2个球已经下去了。
我们在这一步检查的时候，桌面一定要是齐平的，产品的话不能倾斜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常见的问题。如果说上下机构运动不顺畅，就是这个位置，上下运动不顺畅的话，需要看一下两侧打蜡是否充足，是否润滑够了。然后就是圆环处，就是这个位置。如果这里不能正常往下旋转的话，就需要检查这个位置的轴套是不是安得太紧了。这里不能安得太紧，安得太紧的话，这里就会转不动。好，我们把钢珠给拿出来。好，刚刚我们已经测试了纯手动模式是比较流畅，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继续往后进行拼装电动模式。我们开始第12步。P29零件，就是我们的电机。P27螺丝，在我们的4号带。一定要把孔位给对准。P28零件。
我们找到 P30，就这个零件。注意这个零件的方向。让我们找到 P25，这是在4号带里。这里端子一定不能插反。这里需要打蜡润滑。找到 P26零件。拧到这里的2个孔位里。这我们取下 D2K6 组件。然后我们找到 P25螺丝。在这里2个孔位。不需要给它拧紧，要留出缝隙。
那我们安装上我们组装的电机。如果这里插不进去的话，就松一下螺丝。这个位置也是一样。K6就是我们刚刚取下的这个零件。让我们装进这个孔里。然后两颗螺丝，如果很松的话，可以稍微拧紧一点，但是要与板面留有缝隙。让我们找到刚刚取下来的第二零件，装到这个位置。这里比较紧，可以使用辅助工具按压。啊，断离状态，电机模块与主体断离就是手动模式，意思就是这里两个这个位置没有连接到一起，我们就需要手动去转动。结合状态就是电机的这个位置推进孔内。可以转动对齐。这里插进去后就是电动模式。好，到这里的话，我们的 LG C01星轨这款产品已经拼装完了。下面我们展示一下功能以及玩法。我们看一下玩法介绍。结合状态下为电动模式，意思就是指这里的电机如果插入到孔内的话，就是电动模式。这时我们是不可以去手摇的，因为电机在静止的状态下，我们强行去转动它的话，可能会造成电机的。也就是这里。
如果想切换回手动模式的话，需要断开电源，然后离开电机，拔开电源，需要把这里连接处往外拔出来。当这里没有咬合的时候，是手动模式，才可以用手去转。然后这里新港可与液程联动运行，这个需要我们后续推出的联动包来这个联动起来。